你为何鬼鬼祟祟的？呃，师尊，嗯，我我我想换组，我法术太差了，我就怕拖累三小姐，这样对她不公平。你随我来。嗯 把手给我。这是什么法术、啊？这是日冕之术，源于太阳，是三界内最坚不可摧的防御之术。 可以在危急关头保命防身。现在，我授你心法口诀，不过我只教你一次，你可要记好听好。金乌移方寸，紫气起灵塔，光斗。 融金消恶，你可都记住了？ 那你试一试。嗯，金金什么屋来着？金金屋迎方寸。金屋迎方寸。是我的不是，就你的领域，怎么可能召唤日冕之术呢？ 这些能力够你召唤日冕之书。了，你再试一试、嗯啊。 吧，刚刚。哦，嗯，你认为呢？我觉得挺成功的。哦，可能还要再精进一下。没错，是需要再继续精进一些。嗯。未知，这次考核危机重重，若力有不逮，你一定要及时退出，千万。 不要受伤。你是在担心我啊？小心为上，好好练练。